肯旗下日系华丽三国战略手游《少年三国志》，为庆祝游戏突破百万下载，今日举办《少年三国志 Special 热血加油会》，请来少年偶像团体 Special 与玩家见面，吸引现场满满的魅力值啊！《少年三国志》是款三国战略 RPG， 并首创无双战旗的玩法，立体呈现少年三国武将。玩家可抽组超过3000种战斗阵容，使用武将之间的联系技能，体验横扫千军的快感。在日前的改版中，官方也增加 Special 武将时装，穿上后将能在游戏化身 Special 武将，拥有全新的属性及能力。《少年三国志》目前在双平台都可以免费下载，大家千万别错过喽！